有一个朋友买了眼药水回家，点了两滴，闭上眼睛转了转眼珠，再睁开眼睛的时候突然一片漆黑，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我的天哪，我买的什么眼药水呀、啊、点了两滴居然全部瞎掉了。他顿时从椅子上跳起来，摔倒，桌子也踢翻了，嚎啕大哭啊。这时候他老婆在一旁骂道，越来越神经了，停个电把你吓成这样。学佛人要明白，我们人对事物的理解不是全面的。一个人有毛病不代表他浑身都是毛病，一个人有优点不代表他一生全是优点。懂得布施帮助别人，解除心中的恐惧，我们不要去占别人的便宜，你就会拥有快乐和满足。一个人不去贪别人的，会远离痛苦。所以坚持行善积德，增长智慧，了解这个世界的真实性，你才会变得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啊。